家好，我是 Steven。这边是 Steven 数位社群行销解惑室，在这边呢，我将会容纳我在行销生涯里面总共教了400堂课、8000个学员的经验，跟操作破千个专案里面有一些精华，不管是学员或者是客户遇到了疑难杂症的问题，我这边都会一一的为大家来做解惑。当然第一个最直接的就是要去实习，也可以跟我们报名，可以让我们公司实习，我们公司会帮学生交流实习，我们会有导师制帮你来做培养，而且会有学习护照，然后就可以来听课，会帮你写推荐函等等，会有这样的资源。因为实务才是真正能够累积实力的方法，课程只是短暂的，你实习才会真正学到东西，才能够完善。第二个，实习卡位转正，因为你在业界实习，当然转正是比较有机会嘛，因为你在里面已经证明口碑了，大家都不想踩雷嘛，所以你不想踩雷找不好公司，公司也不想踩雷找到一个表里不一或者是很会面试做起来不会做的，可是你已经实习啦，你已经证明自己能力啦，一定是优先选你的。我讲个故事，一个世新的学生，他那时候到某一间他理想公司去实习，然后那时候呢，他就两次转正的机会他都错过了，他就问我说要不要继续待，因为他想要到那间公司转正。我的答案是你一定要继续待，很快就会是你的位置了。那可是你要问自己在里面表现好不好。然后他就说还不错，导师有夸赞他。我说那你就要做下去啊，很快就转正啊。实习的部分也是你卡位的好时机，果然他要转正。然后他也做发展得很好。那还有一个是上的课程，行销面向里面包括就是说你要去修行销的课程嘛，其实都可以多听多上多看。那我推荐的是回归基本面消费者调查的课、问卷的课、访谈的课、这种了解消费者的课，还有社会科学研究法、消费者行为这种课都蛮不错的。不管行销的工具再怎么变，这些你都用得到，然后那是很棒打底的课程。那还有一个就是大学老师会希望业界的人来做分享嘛，那这种业师的课一定要上，因为它是实务，你才会离实务更近一点。谢谢。如果有任何想要询问的地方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处来留下你的问题哦，这样的内容都非常宝贵哦，欢迎大家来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